还记得那是几年前的夏天，那时的农村没有什么可玩的，唯有的就是一款泡泡胶，挤一点出来，用吸管就能吹出泡泡。由于俺本身肺活量就小，总是吹不大。看着阿满每次都能吹得嘎嘎大，只要风稍微大一点，阿满也能环村绕一圈了。当时可把我羡慕坏了。那天老爹不知道从哪淘回来一个锅，我去问老爹，咱家大锅这么多，为啥要用这个小锅？当时老爹提着手就朝着我来，我以为这场灾难在所难免时，老爹的手只是轻轻地落在了我的头上，跟我讲这是高压锅，跟普通锅不一样，这锅连秤砣都能给你炖趴。那试试吧。当时俺爷得知老爹淘了一个2手高压锅，隔天一大早就去集市买了一只老母鸡回来炖。当时我正在卧室里面嬉戏，就听见一阵漏气的声音，我以为老爹的2手火3轮又要爆胎了，可这声音迟迟未消。我跑去厨房一看，原来是老爹买的高压锅频频作响，让我不由得想到了我的泡泡胶。那天等老爹出门打牌去了，我跑去厨房就去研究那锅盖，刚想把锅盖提起来，结果只拿起来一个锅盖垛。我看着下方的那个小孔，心想这应该就是出气孔。我随手掏出事先准备好的泡泡胶，给挤了一瓶上去，然后原封不动地把盖子盖上，就等着老爹晚上回来做饭时，看这泡泡能吹多大。接近天黑之时，老爹跟远方的36叔一同回来，还说这次带了只叫花鸡，味道可以说是相见恨晚的感觉。晚上大家都沉溺在这叫花鸡的美味之中，连我自己都忘了厨房的事。俺爹还说明天就把房子卖了，包个养鸡场，天天吃叫花鸡。俺爷一听这话也急了，在你爹面前，你可以不认命，但你不得不认输。俺爷又顺势露出了自己的过肩熟，场面一下就给镇住了。隔天俺爷还是怕俺爹做出违背祖宗的决定，又跑去集市买了几只鸡，想让老爹直接吃腻。当时分工也非常明确，俺爷宰鸡，老爹挖坑，36叔和你，我特么直接吃。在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只鸡也顺利下入火坑。在这等待美味的时刻，俺爷还给36叔聊起了童年，说自己当年闻了这只过肩熟就开始独霸一方。说着说着，俺爷编不下去了，就笑出了声。36叔还在想，这老登还真把俺当猪打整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俺爹觉得差不多熟了，就拿了一把铲子准备把鸡刨出来，连坑都掏空了，也迟迟未见那只鸡。有一点点经验的36叔发话道，我估计应该是火太大给烧没了。俺爹又提议重新再做一只，大伙也都纷纷同意。可接下来好多只都给烧没了，在剩下最后一只鸡时，俺爷做了一个决定，就是把鸡裹好直接放高压锅里，然后再放进火坑。真没看出来您老这么大年纪还有如此智慧。接着俺爷就把锅给直接放进了火坑。当时3人正在一旁闲聊，俺爷也坐不住了，就跑到火坑边，用鼻子闻了闻，好香啊。话音刚落，此时坑边窜出一股黑烟，紧接着天空就升起一朵蘑菇云，远处的村民也纷纷站在山边观望。这特么好像又是他家传来的，一个东西就从他们面前飞过，这把老头给吓个半死。啥啊？特么的是啥啊？隔天俺3就到处寻找俺爷的下落，又从远处村民那里得知一点消息，后面在山上的一个鸟窝里发现了俺爷。